薰衣草花语。薰衣草的花语是等待着爱情，等你爱我，等待无望的爱。它是一种象征浪漫的花卉。其实薰衣草的花语是有一些忧郁的，不过它也有好的象征，比如好运和浪漫。薰衣草不仅只有一种颜色，且花语也都是不同的。蓝色的花语是心心相印的爱，粉色的花语是初恋，等你爱我。白色的花语是只要用心就能见到奇迹。薰衣草的寓意也是很美好的，多用在新婚典礼上面，象征着幸福的婚姻，也代表着永恒的真爱。它在一些国家还寓意和平。从薰衣草的花语中就能看出，它很适合送给自己的恋人，也很适合用来向喜欢的人表白。将它赠送给喜欢的人，可以表达自己内心最真诚的爱意。